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谭松韵《我和我的命》过审更名《我的山与海》，寒假档央视黄金档预定，一部为普通人而生的现实主义情感长卷。在现实题材逐渐回归主流叙事中心的当下，又一部扎根生活、直面命运的剧集正式浮出水面。近日，由长信影视出品，改编自茅盾文学奖得主梁晓声同名小说的30集现实主义情感剧《我和我的命》顺利通过广电总局审核，并官宣更名为《我的山与海》。该剧由实力导演百山执导，谭松韵领衔主演，董卿、希望、高志廷、童磊、刘威等一众演技派加盟，阵容配置扎实而克制。剧集预计于2026年寒假档登陆央视黄金档首播，并由优酷全网独播，被业内视为寒假档最具国民气质的重点项目之一。这一消息释出后，迅速在剧集市场与观众层面引发关注。一方面是梁晓声现实主义文学 IP 在影视领域的持续延展，另一方面则是谭松韵首次深度切入普通女性命运史的现实题材长剧，两股力量叠加，使《我的山与海》在尚未正式定档前，便已具备不容忽视的话题热度与讨论价值。从《我和我的命》到《我的山与海》，一次审慎而清醒的更名。原著小说《我和我的命》是梁晓声继《人世间》之后，再度聚焦普通人命运轨迹的重要作品。小说以女性视角切入，通过女主角方婉之跨越数十年的人生经历，勾勒出个人选择、家庭结构与时代洪流之间的复杂纠葛。她不提供廉价的成功学答案，也不刻意制造苦难奇观，而是以近乎冷静的笔触，呈现普通人如何在现实夹缝中寻找尊严与自我价值。剧集在过审阶段选择更名《我的山与海》，从传播层面看，是一次兼顾审美表达与大众接受度的调整。相比原名直指命运的厚重与宿命感，新剧名以更具诗意与想象空间的山与海构建意象体系，使作品在保持现实内核的同时，释放出更温和、更具希望感的情绪出口。山象征根系、家族、责任与无法轻易挣脱的现实重力，海则代表未知、远方、选择与人生的另一种可能。二者并置，恰好构成方婉之人生的两极张力，也暗合当代普通人普遍面临的精神困境，既无法彻底逃离现实，又不甘心被命运定义终点。谭松韵饰演方婉之，从被看见到看见别人。作为剧集的灵魂人物，女主角方婉之由谭松韵饰演。这一选角在官宣之初便引发广泛讨论。多年来，谭松韵以自然、克制、富有生活质感的表演风格，成功塑造了多个不同阶段的女性角色。她并非依赖强情节或外放情绪取胜，而是擅长通过细节堆叠人物的真实感，这恰恰与方婉之这一角色的气质高度契合。在《我的山与海》中，方婉之并非爽文式女主，她出身普通，成长路径充满犹豫、妥协与反复。她会被现实压弯脊背，也会在某些瞬间选择沉默，但正是这些看似不够戏剧化的人生节点，构成了无数普通女性真实的命运底色。谭松韵需要完成的是从山区到都市，从少女到中年的人生跨度，用表演让时间在角色身上留下痕迹。从已曝光的物料来看，剧中大量使用生活化表演方式，无论是方言台词、情绪内敛的哭戏，还是日常劳作与家庭冲突中的细微反应，都在有意弱化表演感，强化真实感。这也意味着《我的山与海》并不是一部追求情绪轰炸的作品，而是试图让观众在不知不觉中将自身经验投射到角色身上。女性群像与情感共同体
友情不再只是陪衬。除主线人物外，剧中女性群像同样值得关注。董晴、希望饰演的闺蜜团，并非功能化存在，而是各自拥有清晰人生立场的独立个体。她们与方婉之之间的关系，既有相互扶持，也有现实条件下不可避免的分歧与距离。在很多现实题材剧中，女性友情常被简化为情绪安慰剂，但《我的山与海》显然试图走得更远。剧中通过不同性格、不同选择的女性角色，呈现普通女性如何在有限条件中彼此照亮的过程。友情并不总是完美无瑕，但在关键时刻，正是这些关系构成了方婉之对抗生活压力的重要支点。高志廷饰演的关键男性角色，则更多承担陪伴者与见证者的功能。他并非拯救者，也不是传统意义上的成功男性模板，而是在时间流转中与女主共同成长、彼此影响的普通人之一。这种处理方式也使得情感线更贴近现实，而非服务于戏剧爽点。4. 老戏骨加持，家庭与代际叙事的重量。童磊、刘威等资深演员的加盟，为剧集的家庭线与代际冲突提供了坚实的表演基础。在梁晓声的文学体系中，家庭始终是理解个人命运的关键入口。我的山与海亦延续了这一创作逻辑，通过父母一代的选择与局限，折射出时代对个体的深刻塑形。这些角色并非脸谱化的压迫者或牺牲者，而是同样被时代裹挟的普通人。剧集在处理代际冲突时，避免简单的对立叙事，而是通过生活细节呈现理解与和解的艰难过程。这种克制的态度也使作品在情感表达上更具长尾效应。5. 百山导演的现实主义方法论。导演百山近年来在类型与现实题材之间游刃有余，既能驾驭强情节结构，也善于捕捉人性细节。在我的山与海中，他将镜头重心放在人物与环境的关系之上。从东北山区到南方都市，多地取景不仅是空间转换，更是人物心理变化的外化。剧集在美术、服化道与场景设计上刻意弱化精致感，强调生活痕迹。老旧家具、拥挤居所、工厂与街巷的真实呈现，使得人物始终被放置在具体社会语境中，而非悬浮于概念之上。这种创作取向决定了我的山与海并不追求短视频时代的即时刺激，而是试图建立一种更耐看的叙事节奏。6. 寒假档央视黄金档，一次精准的受众选择。选择寒假档登陆央视黄金档，显然是经过深思熟虑的市场决策。寒假期间，家庭观众收视集中度高，对亲情、成长、自我价值等主题的接受度也更强。我的山与海所探讨的议题，天然具备跨年龄层共鸣基础。与此同时，优酷全网独播的配置，则为年轻观众提供了更灵活的观看场景。通过预告片、幕后花絮、演员互动等内容的提前释放，剧集热度已在社交平台逐步发酵。从哭戏片段到方言演绎，多个关键词频频登上讨论区，显示出较强的自然传播潜力。7. 写给普通人的一封影像情书。在流量逻辑与爽感叙事充斥市场的当下，我的山与海显得有些不合时宜。它不承诺逆天改命，也不制造快速成功的幻觉，而是选择正视普通人的局限与尊严。这种选择本身就具有难得的勇气。对观众而言，这并不只是一部剧集，更像是一面镜子。我们或许无法成为山，也未必抵达海，但在不断前行的过程中，学会与命运对话，本身就是一种答案。当2026年寒假来临，我的山与海或许不会用喧哗的方式闯入视野，却很可能在某个夜晚，让观众在不经意间想起自己的来路与去向。